活动救心慌，咳嗽没有痰，气冲干咳怎么办？这种情况很多见吧？在座的医生朋友，你见过吗？我每天都能见到这种情况。像张安吉林47岁生女同志，她这个咳嗽病大约半年了，春节前因为发烧后边遗留这个问题，一动就心慌，平常也有些心慌，严重的时候觉得心慌从嗓子就跳出来了。另外，干咳嗽没有痰，这种情况啊，我见得多。我们这个病号比较单纯，我再仔细问问，你像中焦胃胀胃痛，下焦大便小便都正常，外表有一点出汗，也没有其他明显的表征，上焦也没有那些典型的严重的热象，像口苦干、反失眠等等。它就2个症状：禁不住咽不住的气冲咳嗽，另外还有一个动悸心慌。咳嗽时没有痰，舌尖有一点红，是脉呀浮细说。你看从舌脉症看，它一是动悸心慌，二是津虚虚热的咳嗽，我叫热咳，我叫肺重干燥。老师给开的什么药？我说你听，我用的桂枝加甘草打底子，叫桂枝甘草汤，这是中景指导我们用来平冲降逆治心慌最重要的一组药。所有心脏相关的那些心慌，甚至所有的心脏病，也包括高血压，基本上都离不开桂枝配甘草。我又加了五味子、一点茯苓、麦冬、百合。大家看看，桂枝甘草打底儿，后边啊都是一些个补津虚、救肺热的一些药。回家吃了一段时间就很好，大约1个月的时间就断根了。其实半个月的时候就不错了，后边啊他怕不好，自己愿意坚持吃一段时间巩固疗效。朋友们，慢性病治起来也就是有难度，吃药时间尽量长一些，您说对吗？好了，再见。